希望蔡英文总统你也大喊3声：中华民国万岁！中华民国万岁！中华民国万岁！高喊3声“中华民国万岁”。第一场总统政见发表会，韩国瑜就紧咬主权议题，但立刻被打脸。我们现在不就是正在选中华民国的总统吗？我现在就是第14任的总统，我们现在在选第15任的总统，所以我刚才听他讲了一大堆关于中华民国的事，就是无中生有。不止在会场上狠狠反击韩国瑜，会后受访蔡总统又再补一枪。政见发表会喊中华民国万岁，我们倒是比较希望他到中国去的时候喊中华民国万岁，或者到中联办去喊中华民国万岁。这话说的酸溜溜，但韩国瑜这么慷慨激昂，也被抓包根本是抄袭赵少康。因为看看25年前的这个画面。我在这边，请问陈水扁先生，我在这边高喊中华民国万岁，你敢不敢喊中华民国万岁？中华民国万岁！中华民国万岁！当时竞选台北市长的赵少康同样高喊中华民国万岁。再看看韩国瑜，我希望蔡英文总统你也大喊3声：中华民国万岁！中华民国万岁！中华民国万岁！我在这边高喊中华民国万岁，你敢不敢喊中华民国万岁？中华民国万岁！中华民国万岁！两个人根本喊得一模一样，但韩国瑜不止喊口号，又在紧追两岸议题。我们国民党的立场非常清楚，在中华民国完整的国格宪政体制之下，发展两岸的交流是九二共识。你一定要扣一个帽子，叫做我们认同一国两制。韩市长是到香港去访问，进入了中联办，强化了一国两制的氛围。这一次不分区的提名，更让人民感到不安。这就是台湾年轻人为什么有亡国感的原因。蔡总统强力反击，从主权到两岸议题，英韩激烈交锋，但谁占上风？答案应该显而易见。